巨无霸牛骨髓。太香了，这牛骨髓啊一定要做成麻辣口味的最好吃的。做少了，没吃够，嘎嘎响。牛骨髓今天这个头都光光大，就是有点长得有点黑。哎嘿，哎呀！骨髓这两个大头上面髓是最少的，就中间这一段儿，哎，就这块儿它是骨髓最多的。算了，牙比骨都贵，万一把我牙啃掉了，我再镶口大金牙犯不上。烤瓷牙一颗都好几千。牛骨髓，
牛骨髓。是真香啊，嚯，虾，虾塞都去了啊！虾脑，我咬我舌头了，哎呀，每天都在吃肉，我怎么还咬舌头呢？好，咬这下够狠了。